告别流水账式 vlog 剪辑，今天学如何利用音乐和音效设计创作有深度、有情绪的旅行纪录片。本期我会从音乐剪辑、音效设计、素材搭配3部分进行讲解，成片展示放在最后。依旧是剪映专业版，第一步音乐剪辑，拆分旋律，重构视听节奏，导入背景音乐，音乐是这首，分割点是这些，可以截图或者暂停播放对着操作，这里不再读了。分割好以后，删除第1、3、5、7、9、11段，然后批量闭合缝隙，通过淡入淡出对音乐进行拼接，这是我的淡入淡出时长，大家可以截图保存对着操作。最后新建复合片段，添加淡入 1.3 秒左右，给音乐添加自动采节拍2，音乐部分就完成了。第二步音效设计，渲染氛围，把控节奏，顺滑转场。时间线到 4.01 秒处，把背景音乐向后挪动，整体的背景音乐从这里开始，所以这之前的片段需要通过音效设计去把控节奏。时间线到开始位置，添加快门声聚焦，这个音效只要前半部分。向后15帧添加音调音效，前面这段节奏用了一个音调音效铺垫作为氛围音，对其音调音效的波峰处再添加一个上升音效，波峰处对其音调音效，并从这里开始添加一个干扰毛刺故障音效。回到音调音效开始位置，向后20帧添加相机对焦声，到这个音效结尾再向后3帧再次添加相机对焦声，再向后9帧复制一个快门聚焦声，这里需要完整的音效。到快门聚焦声开始处，向后2帧添加一个较长的 whoosh 呼啸音。时间线到 3.29 秒处，再次复制快门聚焦声，还是只要前半部分。4.13 秒添加 swoosh 穿梭音效， 4.23 秒添加 whoosh 穿梭音效， 6.11 秒处添加 whoosh 呼音效， 7.12 秒添加创意穿越音效， 8.05 处添加 whoosh 穿梭。回到这个音效开始位置，向后9帧添加快门声，快门声开始位置向后6帧添加快切胶片上卷声，再回到 8.08 秒处再添加一个闪白的音效，这4个音乐为一组，用来做一个快切的效果。9.14 秒添加相机拉杆声，对其结尾添加胶片底音。12.09 秒添加微光 whoosh， 然后依次在 18.22 秒添加穿梭 whoosh， 20.13 秒添加微弱 whoosh， 23秒添加急速风声，对其这个音效波峰处添加链条音效，搭配做文字效果。27.08 秒添加穿梭 whoosh。 开场的音效基本上就铺完了，看着很复杂，其实大部分都是剪辑师使用最多的 whoosh， 根据时长、声音轻重快慢搭配不同的 whoosh， 这个拆分的很细，如果感兴趣的评论区留言，可以单独出一期 whoosh 音效的分类。这些大部分都是转场音以及氛围音，后面还会根据具体的画面去搭配不同类型的环境音和动作匹配音。视频正片部分也还会有部分音效会穿插在素材中讲，我们一起来听一下音乐和音效部分。音频部分没有什么问题，但是最近很多粉丝朋友反馈说视频太长，一次学不完，所以素材部分我将放到下一期。下期我们将会通过音乐分段、素材分组详细讲解素材的搭配问题，感兴趣的朋友可以持续关注。但是成片我们可以先一睹为快哦。